想要赏花的民众有福了。2022台湾花卉品种推介会在台北南港展览馆展出，有首次曝光品种的花卉，还有各式盆花、兰花与应用在生活中的花卉艺术，吸引许多爱花民众到场参观。就是那边那些花，就是我真的就是很常有一些都没看过，就是我最知道那些花就是比较普遍的那一种，然后我今天就看到很多颜色，然后我就觉得很开心。对，印象有点深刻吗？我觉得兰花去那边的花，兰花去那边的花都很好看，然后呢颜色也是，就是有些颜色都还蛮特别的。我们有上一堂课叫花卉学，然后老师有跟我们说可以来这里参观，然后我们今天就来。哦，我们就是喜欢干燥花那一种，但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怎么保存那种新鲜的花，所以今天就是来这边看。我们今年所呈现的部分包含了有婚礼的部分的布置，以及会场的布置，但是最重要的是如何你把花卉可以带到家里。所以我们有很多的小物件，比如说你们家的瓶子、罐子，或是曾经用过的回收的一些锅碗瓢盆，其实它都可以变成生活的一部分。只要你把适当的植物、适当的花、适当的多肉放置在里面，就可以美化到你家里的客厅、厨房以及书房等等的生活息息相关的空间。那特别新品种如何可以借由广推广，然后到达所有人可以接触的地方呢？我们可以来这个现场2022的新品种推介会的南港展览馆来观赏。那我们很欢迎大家可以在这3天的展出来到现场，看看每个研究者在3大展区的研究成果，以及在我花店协会各位老师的努力之下，把花如何呈现在生活面的运用。相信你看过之后，你也可以把你家的花或在你家没有使用到的盆器可以融为一体，在你家的任何一个角落展现出最美的生活情境。这场台湾花卉品种推介会充分展现台湾花卉育种人员的实力，现场可以欣赏到许多花卉新品种，像是无刺的麒麟花等等，还有今年布置在国庆典礼舞台所使用的花卉新品种，让参观民众大开眼界。那这个是我们新的无刺麒麟花的品种，以往的麒麟花因为有刺，所以消费者不是很喜欢，然后生产者其实也不太愿意生产，那所以因应这样子的市场需求，我们就去开发无刺的麒麟花。那我们的麒麟花其实是使用了一个新的种源，所以它的株型、它的花色跟它的一个形态是完全不一样的，它是与牙买加圣诞红去进行杂交的，所以它跟以往我们所看到的麒麟花会不太一样。对，那我们现在有创造天王、天后跟天皇，那主要就是取自于它的花色不太一样所创造出来的。这一株是天皇，好，那它的花色是现在市场上面比较少见的纯黄色的花色。那这一颗粉色的有点胭脂红的这个颜色是天后，好，有点像女生的颜色。那下面这个是天王，好，就是很雄壮威武的，然后花色比较大的，好，所以天王、天后、天皇。皇室系列请带回家。这个品种呢是种苗2号，我们叫红艳，它是桃红 红色品种，比较讨喜，它适合做盆花用。然后再来的第二个品种呢，就是我们的种苗1号，叫粉珍珠，那这个是比较修长型的，它是可以比较做切花用途跟盆花两用途。那目前为止国内的一个年轻市场的话，它比较喜欢淡粉色系列，所以这个部分是很不错的一个品种。然后第三个品种呢，就是我目前所指的，这个是种苗4号，我们叫热情，它热情如火的感觉，又火焰花型，所以在国内市场的话也是适合做盆花市场。然后再来了第四个品种呢，这个就是我们种苗3号，叫粉珍珠，那粉珍珠的话它也是适合做切花品种。那它比较特别的是，在所有固体花品种里面呢，这四个品种里面呢，它的香气是最浓郁的，等会呢也可以来闻闻看，它的香气是很少见的，所以这个就是我目前这个种苗3号粉桃之华呢，它是作为一个香气用途的一个切花品种。那我们固体花呢
其实在国内的话算是一个新兴的一个花卉。然后呢，因为在孤挺花的正常产期呢是三到四月，那三到四月的话如果没有什么节庆的话，基本上用花量少的话，农民的利益，种植的利益就会减少。那所以呢，我们像现阶段是十一月份的展览哈，那我们利用种球的一个调节技术呢，我们可以在我们预定的节庆的时间呢让它盛开，然后呢在节庆需要用大量的花的时候，让农民可以种出孤挺花，然后也能够开出来，让消费市场能够购买，那这样子可以创造我们孤挺花更大的价值啊。所以目前呢，孤挺花的一个产期调节技术呢，我们都有开发出来了哈。那未来呢，我也是希望在不同的节庆呢，都有看到孤挺花的踪影啊，让农民产生更大的一个商业利益。除此之外，我们还顺道提起，研究者的心血可以借由一个展出的画面呈现在众人的面前，特别是今年的国庆，今年的国庆主舞台以及市仪台，我们都充分的运用台湾所育成的一些新品种。那这些新品种，各位你也可以在展区里面去发现到它的踪迹。这些新品种的呈现，都是研究人员他们花了五六年，甚至最多到十年的精神与努力，才可以把它成为一个专属的品种，而且在申请品种权之后，它就是一个国力的象征。我们的艳红福祉呢，是今年有被应用在我们111年国庆的大典上面。那艳红福祉的特性主要是它的平插寿命非常的优良，那它可以到35天，这个已经突破原本的旧有品种大概只有14天的一个极限。对，所以这个是我们艳红福祉的一个特性。那它的育成的血缘呢，其实是结合了台湾原生石竹、日本石竹以及美国石竹的一个特性，所以它等于是三国的联盟就对了。所以它体质非常的好，可以全年性的栽培、全年性的生产。台湾的主要电信兰品种都是绿叶，那我们这是高雄一号曙光，它是斑叶的品种。那我们是在民国100年开始进行它的幼变育种，然后在103年选到了这一颗曙光，然后之后开始做一些主培的量产工作，那也就在今年9月，那提出那个品种权申请这样子。那在因为今年配合国庆，希望有一些国产的花卉，所以高雄一号曙光就它的切叶就作为它国庆一些叶彩，然后展现给国人看这样子。2022台湾花卉品种推介会是由农委会农粮署、携手台湾区花卉发展协会等花卉产业界第二次举办。去年首次展出成功带动花卉商机，因此今年扩大规模，希望国内外的花卉产值持续成长，也落实照顾农民。我们的效益啊，去年我用一个例子，就是我们的火鹤花，火鹤花高雄三号的红菱这个品种，我们去年在这边光是一个品种，在今年的1月到10月，我们已经行销了100多万株。而100多万株的产值1100多万，比去年增加了500多万，所以我们今天呢，有大概有1500多种的这些新的品种，所以我们每一种如果有以这个增加100万来计算的话，各位很简单，我们就马上可以算出来。所以今年我们很希望啊，能够来突破2亿、3亿，那我们也很希望我们的观众啊，能够突破5万到10万。我们之所以要办这个活动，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我们今年所研发出来的新的品种，以及最近这几年国内的特色品种，还有国外进口的这些品种，都能够在这个地方让育种者，还有让贸易者以及消费者，都能够一次在这个地方看到、发现到、买到所有台湾或者是可以说全世界最新的品种。那我们今年已经是第二届，那去年我们办的成果相当的好，去年大概有1000多种新的品种，今年有1500多种，所以比去年增加了5500多种的新的品种。那同时我们也希望借这个机会，把国内新的品种能够推广到全世界。那最重要的，我们这些新的品种，我们会把它在全世界主要的国家，包括欧盟、包括美国、日本、澳洲、中国等等这些国家，我们会去做注册跟保护这些品种。
来让我们国人的智慧结晶在全世界获得肯定，同时受到保护。那我们非常希望我们的消费者能够在今天开始一直到礼拜六，能够到南港展览馆第一馆第一区来观赏目前全世界最优质最新的品种。台湾花卉品种推介会规划了品种展示区、生活应用等五大专区，展出超过1500种的国内育成及国外引进花卉，即日起展出到11月12号星期六，欢迎爱花及想要赏花的民众踊跃到现场参观，享受这场花卉飨宴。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